这个心服啊，上班时间又在睡觉偷懒。面对疾风吧，他在睡觉。哎，李总，不是我在这吹牛，我这个月不吃一粒米，不喝一滴水，我照样没事，你相不相信？啊，小胖，哎，你吹牛吧，那是不可能的，一点也不科学。你不相信我？不信。你不相信我？不信。那你不把工资发给我？我戒不掉你，想戒不了呼吸。哎，李总，怎么了？走啊，喝酒去。以后别叫我喝酒了，每次都把我喝得疯疯癫癫的，又喝不出爱情，还喝不出人生，关键是还把我给喝胖了，不喝了。哎，大帅哥，我们宁总没空啊。我去，我去，我去。你想牵我吗？